來繼續來到花蓮，有民眾佇七星潭發現真大隻的杜丁，就驚會親像青杜丁安尼傷害到生態。民眾趕緊甲相關的單位來通報，初步判定，這隻應該是來自南美洲的植尾杜丁，甲青杜丁是遠親。因為花蓮長期有進口到南美洲的這個石材，即馬是懷疑這隻植尾杜丁都是坐船一路偷渡來台灣。一隻杜丁佇咧溪裡頭生活自由自在，不過寵無偌久，就叫人掠起來關入籠仔內。佇咧籠仔內底真活跳，這是花蓮有名景點七星潭。有民眾通報，佇咧附近的灌木林看到大隻的杜丁，反倒是過來種，會造成當地環境的生態災難，趕緊通報相關單位。他是說，他這隻他已經連續看到好幾天了，都在同一個地方。是，好，所以應該是沒有其他隻。協會初步判斷，這隻杜丁是來自南美洲的植尾杜丁。根據了解，植尾杜丁真夠細團，定定佇咧石頭頂溪裡頭，算是中小型的杜丁，頭殼寬，體表有爛片，阿媽棍靠一鏈烏色款紋。若是講誒，伊的本口頂面含大腿巴肚邊有深色的斑。他喜歡在乾燥、開闊啊，或者說城市附近這些樹木比較少的地方啊。它是可以棲息的，我們也猜測它應該是從附近的碼頭哈進口這個大理石以後，然後到工廠，然後再跑到附近的七星潭。包括真濟外地生物，攏有可能透過碼頭或者是掃把掃起來，敢會大規模入侵，或者是敢若是單純一隻偷渡。協會目前研判是個案，不過這尾杜丁和青杜丁算是遠親的關係。青杜丁是食草外動物，主要食有葉啊，還有農作物為生，破壞了可怕青杜丁無天敵，真夠細團，威脅農業生態。這尾杜丁是啥物都攏食，主要食狗。野狗野生食物含匯率，生態的威脅性挨個評估。因為吉尾市算是台灣可能是首個發現的一個案例，那我們會來跟林保署還有防檢署來確認說後續的處置方式。專家建議要繼續觀察，若是有民眾抓到母的杜丁或者是細隻，就代表已經佇咧野外建立族群，政府就必須發動地毯式的調查和處理。Hello， 我是林仙怡。想要搶先掌握最及時的新聞資訊嗎？趕快訂閱、按讚、開啟小鈴鐺，鎖定華視新聞 YouTube 頻道。